外送员月赚100,000元，我们要来揭穿外送员的薪资真相。我邀请一个人会有1000块奖金，因为我不用做什么，我就1000块。他赚当赚，他赚你时机，赚你顾客，再赚店家。我听说店家都赚钱了。最近看到很多新闻报道都在讨论外送 APP， 刚好我本人也是一个超级热爱叫外送的人啊，因为真的太方便了。可是我最近在新闻上看到外送员月赚100,000元，天哪，外送员的月薪可以高达100,000元，他一天赚了3000多块，哎，哇，那我是不是应该转行了？喷你的。今天这支影片呢，我们就是要来比较台湾最知名的两家外送 APP， 分别是 Foodpanda 跟 Uber Eats， 并且我们要来看看使用者对于这两家的心得想法，以及我们要来揭穿外送员的薪资真相。首先，我们要先以使用者的角度来比较看看 Foodpanda 跟 Uber Eats 这两家外送 APP 界面的使用流畅程度、送餐的速度、送来的食物完整性。首先，我们先打开 Foodpanda， 它有分类，它有分 BBQ 便当、早餐、咖喱啊、素食啊，搜寻的地方有筛选，然后筛选的地方可以筛选价格，筛选想要吃中式料理、饮料还是亚洲食物、日式料理、甜点、三明治、汉堡，就是它操作的流畅度这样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Uber Eats， Uber Eats 它一样也有筛选的条件、分类、价格范围、外送费上限跟饮食限制、餐点啊，它有店家的评分跟配送时间的分类。饮食限制它可以是选素食料理、纯素食料理，哎，这个还蛮贴心的，这个我在 Foodpanda 上面好像没有看到。刚刚这样看下来 ，Uber Eats 跟 Foodpanda， 其实我觉得 App 里面提供的食物都是很丰富的，然后分类的话也是非常明确。可是在我来讲的话，如果我今天是没有很习惯使用这个 App 的方面的话，我会觉得 Foodpanda 它的 App 比较一目了然。但是在滑的那个流畅度 ，Uber Eats 真的是大赢，就我会觉得 Foodpanda 都跑很慢，真的是有够慢，就是它滑一滑，就是这样，就这样，你看到吗？就是会这样。我滑一滑，滑一滑，然后他就这样，就是会卡一下，然后卡一下之后他就会反弹回来，流畅程度的话比较没有那么的高。在刚开始滑不会，我滑到比较下面的餐厅的时候，他就会一直要搜寻、搜寻、搜寻。第二阶段我们要来测验看看 Foodpanda 跟 Uber Eats 他们两家的送餐速度，所以我会用两只手机，噔噔，然后找到同一家餐厅订同一个餐点，看看他们的送餐速度以及付费方式有没有不太一样的地方。好，我现在找到了一家小火锅店，臭豆腐、猪肉锅，他们的价钱都是120元。Uber Eats 这边是可以选择辣度，Foodpanda是没有可以选辣度的。Uber Eats 是点完之后到购物车里面之后，它就会显示说你要不要再加点什么东西。Foodpanda 没有办法选辣度，但是 Foodpanda 可以选副食。Uber Eats 它没有让我选择副食。Uber Eats 的付费方式有信用卡跟现金，这边也是，那我们一律都选择现金这样子。好，我要按喽，好紧张哦。Foodpanda 显示说你的订单已被接收，然后时间是21分钟会到。Uber Eats 也是已经接收，预估抵达的时间是3:40。那我们就来看看，等一下取餐状况怎么样。Uber Eats 说他10分钟到了 ，Foodpanda 13分钟。他在西宁南路滴滴龙，这边也在西宁南路，他们会不会其实是并行的？等一下去那一刻才突然想到，假如我真的是哇，同时遇到他们两个怎么办？这样子，请前往门口碰面，并请备妥145元。那他可以找钱？应该可以吧？软脚，不好意思，瞬间软脚。我去拿一下餐点。你好，可以找钱吗？可以，谢谢。謝謝哦。Uber， 你是这边叫的？对。谢谢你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55吗？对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尴尬，他们是一起送来的。刚刚是 Foodpanda 先到，可是 Uber Eats 差不多就慢他3步而已。刚刚 Foodpanda 到了之后，他就给我东西之后，我就开始给他钱，问说可以找钱吗？然后之后 Uber Eats 上来之后，他就是看到我，他就说也是你叫的吗？然后我就哦，对啊，就蛮尴尬的，你知道吗？我本来还想问他们问题，但我问不太下去。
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两家的食物的外观。这边是 Foodpanda， 然后这边是 Uber Eats。 我刚才发现就是他们两家都没有帮我准备餐具耶。买小火锅的时候他餐具不是不在旁边吗？照理来讲应该是会顺手拿一下才对吧。外观都是差不多的，他们都没有什么汤漏出来啊还是什么的问题。好的，接下来重点就是我找到一位外送员，他愿意来跟我分享一下揭穿大家对于薪资的问题。这位外送员我是怎么认识的，就是我在找资料的时候，我就看到网络上面写一个，我找一下哦，台北信义内湖南港想做噔噔噔的朋友都可以询问我哦，分享一些诀窍，我的 LINE 是，然后他就把自己的 LINE ID 打出来这样。然后我想到这种是广告讯息，是不是介绍人奖金吗？我不清楚，所以我就加了他。刚开始的时候是我想问一下Uber Eats的待遇，然后他就问我一下说你是台北地区的吗什么的，然后之后他就开始跟我分享说他的一些接单的心得，然后最后我鼓起勇气直接告诉他说，就是我想拍一个短片啊。他还问我说，你是现在工作不满意所以你想要转当 YouTuber 吗？我也蛮尴尬的，我就贴我的频道给他看，然后原来他有看过我的影片，他就有答应接受采访这样子。那我们约定的时间是两天后的晚上6:30，其实有点紧张，希望他不要放我鸟，拜托拜托，我真的很想要把他做得很好。那我们就等待那一天的来临吧。诚心想要问他一些问题，希望明天可以得到消息。过了一天，我今天起床之后才看到这个，这边有未显示来电。我在想，有可能是那个 Foodpanda 的外送员打来，所以我现在要来回拨。我有几个问题想要请教你，因为我有在拍一些短片这样子，可以接受我一些访问吗？就简单的几个问题，OK 吗？还是你什么时候方便？今天晚一点的话，你几点方便？我会打给你嘛，就是差不多讲个15分钟不到。你做了多久啊？这份职业，然后跟一些相关简单的问题这样子。我只是在做外送员的小影片这样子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拜拜。太好了，我现在跟他约好时间了，他也不方便，在工作中，所以我等晚一点的时候再打给他，然后就可以问得清楚了。好的，在我们等待要跟 Foodpanda 外送员通话的同时，已经到了我要跟 Uber Eats 外送员约定的时间，那我们赶快先去采访他，看可以问出个什么所以然，走吧。首先想问你问题，为什么你会留你的 LINE 的 ID 在那留言上面？好，先跟你讲为什么。因为我邀请一个人，然后你跑15趟之后，我有1000块奖金哦， 所以我不用做什么，我就一天跑。但是我就是你有问题，我就告诉你。好，比如说你要什么良民证、身份证、什么行照都没的，我就告诉你该怎么做。因为你一开始进去，说真的，你也不知道该怎么做，而且你也不吃亏啊。因为我一个人可以询问啊。对，而且就是你没有邀请人的话，一开始就是付1000，等于说它是入会费的概念。那如果是你介绍，就不用付钱。没有，我介绍的话，你跑完15趟，你有500块钱，就可以看不到至少500块。很多人操作方式是巴哈，或者是什么讨论区之类的，一样是给人问，然后他打个大篇文章，然后就是告诉你说，如果你跑完15趟，我会500块钱，让你零元开始就对了，就填他的邀请码。对。然后我当下就觉得，我也可以这样操作，贴自己的500块。对。对，我就觉得说，那我为什么不这样做？我就下面留言，我想说，反正广告不打白不打。就是狂打这样子。我没有狂打，就是那篇刚好看到，我忘记是哪个，因为我打2个，就是都在讨论 Uber。你只有打这2个，那很多人加你吗？我是第一个。对，就可能被刷下去啊，大家不会特别注意啊，所以特别看你啊，对不对？我想问的是，像你们这样子，是有什么3节奖金、员工福利，然后员工公餐 ？Uber Eats 他不是跟你说他是对等关系吗？合作关系，你不是员工，所以你也没有劳健保啊，都没有。我就会有点抠啊，其实有点抠哦。我觉得很多东西有点抠，前阵子不是有那个。但我觉得那其实一个人在那边跑我的爽而已，因为就是你今天说你不跑，那我们其他人一样跑啊，因为你不跑，司机人数变少，需求量是固定的，那我变多，我干嘛理你？所以根本就不能聊那个，司机变多，单数自然就会稀释。对，因为我其实上网研究了非常久，但是我真的还是看不懂到底薪资怎么算。
我大概跟你讲它的情况，就是我们桃梅他们都有运费嘛，这个地方的司机特别少，它会有个加成，就是乘以1.3倍，就说80块变成104，就是104不是你吃哪，公司会抽走25%，他赚是这样赚，他赚你司机，赚你顾客，再赚店家。我听说店家抽35%，好，这个是单程的那个奖励，加上会有个打标奖励，比如说爸爸他可能会额外给我100块、200块之类的，有时候就很吃运气，例如说这两个点，例如说这个点是1分钟，然后这个点是1分钟，那这个1分钟里面的人都可以拿到这个单，随机的，因为我曾经在店的旁边没有接到单，看到一个人远远的骑过来，把我的单拿走。对，所以像你们奖金可能已经公布在上面，有时候也会有一些文字陷阱吗？我觉得他有时候没有讲很清楚。你有吃过什么亏吗？给你看个东西，查看额外奖励方案，他跟我说我跑完15趟会有多300块钱，额外获得300块，对，然后跑完10趟800，60趟1200，我们每一周都会有一个达标奖励，这个一般会给你跑完4趟是55块，8趟170，12趟280，额外达标奖励根本不是奖励，我算给你看，我跑15趟会有300块，对，我跑15趟390，这个是多久时？其实额外奖励没有比较好，对，那时候我在跑的时候就以为这两个是可以抵在一起，因为他跟我说额外奖励啊，对，结果我跑完发现，这奖励只能2得1，是不是？对，那时候想说为什么钱没有我算的那么多，但是其实它还是一个很好的工作，我是跑10点到1点，3个小时嘛，我就900多块1000，你就900块钱了，但是这是我运气好，运气不好也有从8点跑到1点，600多，对，这真的很吃运气，因为单数这种东西无法掌控。那想问一下，就是有什么小诀窍？唯一的小诀窍就是你要知道哪一家店特别好，哪个时段那东西特别很多人会想吃。你还没有过10点前，可能是大家还没有吃晚餐，不想要吃正餐、卤肉饭什么的。过10点，大家想要吃炸的点心、饮料，那你就要在那旁边蹲。但蹲的人也很多 ，Uber Eats， 他可以看店家资讯在哪里，然后可以看到店家的评分，越多人评价当然是越多人点嘛，就算蹲在那边蹲，自己要看说那个地方如果很多人蹲，你就要可能要换点去蹲。晚上是这样啊，但平常其实像现在那种时段时间，你去跑的话，跑这一单的时候，下单可能就来了，附近会有店家。这么忙哦？对，所以就是一直跑，一直跑，一直跑，都是运气啊。你有可能你跑完这个泡药没有单，就要等1-2小时，也有可能。那时候刚跑第3天的时候，我真的那种操作者，听人家说很好赚，然后我就跑，我跑了2个小时，我从这边跑到内湖，再跑回来这样子，0张单，然后我骑了2个小时，所以这种东西很吃运气啊，很不一定。那所以像新闻上面月收入10万，有可能啊，运气有可能，运气好就要认真跑。对，现在一定是越来越难，有7-8万就蛮厉害了，因为吃鸡变多了，这个意思。我觉得现在真的很难啊，但是它好处就是你想上线就上线啊。那另外想问一下，你有做过其他的外送品牌吗？没有，我就是这个暑假觉得钱太少，出来做。我记得你在 LINE 上面有跟我分享过，就是你觉得兼职做 Uber Eats， 兼职做 Foodpanda 的，为什么 Foodpanda 是要排班的，那个时间司机会不会太多？他还保障司机权益，对，所以你要先排班，你这样一定只能做正职啊，因为你排班就把时间固定下来了。对，可是排班也是可以做兼职啊，是这样的嘛？但是你不能想跑就跑啊。哦，对啊，而且你做 Foodpanda 的钱是会越多的， Uber 是有点接近半固定，还是有加，但是我觉得没有 Foodpanda 多，因为 Foodpanda 是你跑的间隔是0单到100单之间的话，1张单是70块，可能这样，我不知道多少，那100到200可能就变80。哦，就是你累加上去。对对对，到最后可以到100，1张单100，我跑 Uber 1张单才60，就是很固定。对，但他们其实一直往上加的。然后你们的就是额外奖励跟达标奖励。而且重点是他们还要控制司机数量。那对，所以收入我觉得会比较稳定。你想要时间比较弹性，你就找 Uber。对对。就是真的拿来当工作，真的很大。所以因为你现在还学生嘛，假如说你毕业之后，你还会想要一边做这个吗？这不可能啊。为什么？骑机车虽然蛮危险的，它是一个会让你成长的一个工作。你就只是一直在送餐、取餐、送餐、取餐、送餐、取餐，能学到什么？做而已啊，就是不稳定。那薪水运气好可以到300多，我啦，我最好就300多一小时，因为我很爱玩。对，比较弹性。对，我想跑都可以跑，我想怎样就怎样。但以后出社会之后，你就不会想做？完全不会想做，因为我有更多选择，我干嘛做这个？但是对于一个没有特别专业的人，那你就很适合做这个，因为薪水高啊。一个小时，你说你可以跑到300。对啊，而且你说10万，我觉得富平党那些人搞不好有可能。我现在做 Uber Eats 我不知道，我有个师大的朋友，我不知道他怎么跑的，他可以跑一个月9万，啊，那么厉害啊！那他基本上应该是3天都在工作。如果你要想他读书什么，所以他应该有一半的时间是拿来读书的，那一半的时间是拿来跑的。所以他其实没有什么休闲活动，可能就是这样。对，但是其实你看9万还是很多。我只是要做一个简单的影片，就是比较 Foodpanda 跟 Uber Eats， 所以你 OK 可以接受我的访问是吗？大概是做了多久了？3年。你一单大概接是多少？我都70块一概去算。你只有70块一概去算 ，OK OK。那我想问一下，你做这3个月下来，你大概平均的月薪是多少？差不多在3万多，
你坚持下来3万4万，那你一个月跑几天，然后一天跑几个小时？要排班啊。哦，你是排班制的，所以你们是一个礼拜一个礼拜排班制这样去弄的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啊，线上排班。那你做布佩纳这3个月下来，你感觉是很累，但是赚蛮多钱的，还是你觉得说你自己乐在其中？你累不会累啊？你觉得不会累？不会啊。你未来还是会继续做这份工作下去？那个，等钱赚够了，差不多应该啊。那我问你哦，你有没有接五个亿？没有。你就是真的乖乖接不会打而已。我现在接五个亿啊。OK， 应该是因为你没有，是不是？那算是假。OK OK， 我大概知道。可是你听起来也不太像未成年的声音啊。我现在不懂事了。OK OK， 好，好啦好啦，我不勉强，我真的不勉强你啊，谢谢你谢谢你，好，拜拜。刚刚我稍早联系了 Foodpanda 打电话来，然后愿意接受我访问，这样你刚才在旁边都有听到。对，那我想问一下 Uber E 有这种状况吗？因为 Uber E 就是它会有一个头像检测，它有时候随机，但是我只遇过一次，它就是跟你要求说要你现在开相机，然后拍在限定秒数内，突然，对对，它才让你跑，就让你确定身份，而且会有那个问题是说头像问题，你送货的时候你是可以看到你跑的那个人长什么样子啊？啊，对， Uber E 看得到，对，所以 Uber 会比较重视说头像确认啊，就是确定是本人，我不知道如果被抽到，你没有当下验证会有什么问题？但是我觉得 Uber E 它有这种检查下确认是。比较好的，比较保障，顾客跟商家什么都是有保障啊。如果没有头像，然后没有确认这些东西，一定有漏洞的啊，是不会意外啊。甚至我觉得 Uber 都有可能，只是说有没有被抓到问题而已。Uber E 它比较好一点，是它多一些检查，对对对，确认，给顾客安心是最好的啊。对啊，我怎么知道我今天送的这个人到底是什么身份，对不对？蛮好的，蛮好的。哦，而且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们可以看到你的地址啊。哦，你有地址、电话都有。要不然我怎么送东西？哦对哦。对啊，我觉得 Uber E 这块。他们的 Uber 起家吧，就是我觉得他在这一块做得很好，一些人各自的保密，对对对对对，保护世界，保护顾客，对。但是刚刚说的那个人问题，还是会存在风险啊。你今天一个女生一个人点外送，我是会发生什么问题，我也不知道，什么事都可能发生啊，都会有啦。即使他有个人资料，他还是有可能俩公合，也是有可能的。对啊。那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太大声了，我现在在公开场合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、分享，然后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。追踪我的 IG 脸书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